拍照就拍照为什么？它细节多了，它其实没那么好看，要把那个烟遮掉嘛。当然了，我拍烟花的时候，我修也修过。拍照叫不是，没搞清。大光圈它的烟就全部出来了嘛。我修个嘛，我不信了。我们拍照没有用3.5的，完了是吧？